散音，泛音，暗音，这是琴，三种不同的音色，形成了非常丰富的音响效果。古人以泛音、散音、暗音比拟天、地、人三籁，体现出天人合一的哲学思想。思同何为琴，中有太古声。琴又称七弦琴、瑶琴，今称古琴，是中国历史最悠久的弹拨乐器之一。在众多历史文献和传说中，琴的创制往往与上古文明的氏族领袖联系在一起，如伏羲、神农、黄帝、尧、舜等等。就与尧的传说有关。相传尧祭祀之时，感得神明降临而作此曲。南朝古今乐录中记载，尧教天地，祭神座上有响。会尧曰：水方至为害，命子救之，尧乃作歌。神人唱旋律神秘古朴，节奏感强烈，让人联想到远古祭祀乐舞的场面。关于琴的文字记录可上溯到2000多年以前，比如《诗经》中的《我有嘉宾，鼓瑟，鼓琴》，《左传》中的《君子之近琴瑟以怡节也，非以韬心也》等等。通过文献记载和相关图像可以证明，魏晋南北朝时期的鼓琴与唐代至今的鼓琴形制已基本相同。而考古发现中出土的湖北随县战国曾侯乙墓十弦琴、长沙马王堆汉墓七弦琴等，则被认为可能是古琴的前身，但具体的演变过程还有待专家学者进一步的研究探索。当代常用的乐谱主要记录的是音高与节奏，但古琴谱记录的是乐器的演奏动作。收藏于日本东京国立博物院的唐人抄本《碣石调·幽兰》是现存最早的古琴谱，其中是这样记录演奏动作的：大指当巴按伤，缓挑伤，无名当时一按弓，无名
打工。大指复犯期，全服止语。但这样过于繁琐，不利于记谱和传播，所以在唐代的中晚期出现了新的记谱法。这种记谱法提取了指法信息的重要笔画，减去了繁杂部分，人们叫它简字谱。很多人觉得简字谱难懂，你看的是什么书啊？我怎么一个字也不认得呀？妹妹近日愈发大进了，看起天书来了。亏你是个念书的人，连个琴谱都没见过。这就是琴谱？亏你房里还挂着一张琴呢。啊，那不过是摆摆样子。是辟邪剑谱。哼，小子还想跟我们耍赖。别酸文假醋的了，连个琴谱都看不懂。这明明是一本曲谱，他们王家上下目不识丁，硬说是什么辟邪剑谱。没想到天下竟有这样的笑话。实际上简字谱非常好懂，例如这个字，上半部分是左手指法，下半部分是右手指法。大九就表示用左手大指按住古琴的第九个徽位，竖弯钩就是右手指法挑的简字形态，七就是指的第七根琴弦，所以这个字应该这样弹。散音、泛音、暗音、上滑音、下滑音、走手音、吟、摇、滚、滚、浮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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、滚。千年以来，古琴留下了极其丰富的曲谱遗存，灿若星河，浩如云烟。就这？你们以为这是全部的琴谱吗？这是一本目录。